开了40分钟车到波士顿看 Van Gogh 沉浸式体验 Immersive Experience。就是他画的画，他画的画被做成了 projection， 再加上 music 一起的一个体验。到了，就是这儿了。现在就是要找地方停车。你看到了吗，豆宝？还写的。我们到哪儿啦？梵高画。哦，我们要拿这个 vaccine 的卡。拿你的票出来呀！你先进呐。走。Come on, guys, come on in. 哎。Hey, do you guys have your vaccination cards and IDs? Yep. 你觉得快吧？真是。梵高创作的第一幅这个向日葵作品是在1887年，法国的巴黎。1887年，知道现在多少年？然后跟他的兄弟叫 Theo。耶！坐那凳子上吧。你现在什么感觉？嗯，creepy。我们排队排多久了？好久了。好累哟。现在在排队等着进那个最主要的大戏的那个场地，等了有10分钟了。能听到那个音乐了。对，有人出来我们才能进去啊。Let's go. And the little boy can sit on the floor, okay? Right there. We want 1, 3 seats. 2. Okay. 啊，我坐这儿吧。我能是你坐这儿，你让你坐这儿就好。OK。这不是中国吗？这是日本。To make sketches is to plant seeds from which paintings grow. Then I paint my dream. 好多鸟，这么多鸟啊！怎么来这么多鸟？这样星空了吧？看见了吗？我的这次梵高画展沉浸式体验就要结束了。其实它没有我期待的那么好，说实话，可能是因为波士顿这个剧院场地的限制，还有不知道为什么对于观众调度的管理好像也没有特别专业。总之整个体验下来就感觉很好的一个产品，却没有
用最好的方式呈现出来，有点遗憾吧。这边是 coloring。那我先去照相了。啥照相？刚刚的画上去了。It has to stay in the corner. You don't have the picture in there right. No, put it back. Yeah, he's there. Oh, okay. Yeah. My turn now. There you go. Let's go。我们的 experience 结束了，现在准备出去透透气。Austin， 本村炸鸡。Thank you. Have a good day. No, pick up. Estoy haciendo para de verga. 这里面是我们的炸鸡翅，这两个应该都是鸡翅吧？它一半是辣的，一半是酱油蒜的。展示一下你的鸡尾。